我叫沈梦一，原本应该是名叱咤风云的精英律师，却天天被那些傻逼客户虐到苦不堪言，天天怀疑自己为什么要当律师。这边白酒喝了呀？啊，肖老板，我是实在是喝不下了。想合作呀，也不是没有可能。您说，您说，你能给我点好处啊？张老板，您刚才的行为已经构成了强迫猥亵罪。你臭婊子，装什么清纯呢？来人，把这衣服给我扒了。这单生意又好，我要是嫁个富商，过豪门富太太的生活，该多爽！张老板，你以为你有几个臭钱就了不起啊？你不撒泡尿照照镜子，你这案子，老娘不接了！上辈子倒了什么霉啊？这辈子要做律师，我天天遇到没脑子的客户，我气死我了！也许是老天听到了我的祈愿，因为这次车祸，我鬼使神差的变成了顾家的二少夫人程一，还失去了自己的记忆。听说顾家是南城数一数二的豪门，看看这房子这装修，我身为豪门夫人，日子肯定挺不错的吧。但没想到这顾家人没一个把我当人。我儿子不爱你，我这做爸爸的得好好的疼爱疼爱你。来吧，虽然不知道以前的我会怎样，但是现在你们敢这么对我，我就要给你们点颜色瞧瞧。我叫程一，人人皆以为我是享尽荣华富贵的顾家二少夫人，其实我一直过着非人的生活。志浩，你老婆来了。让你送我蛋糕怎么这么慢？今天新鲜事儿你不知道吗？没用的东西，快把蛋糕给我摆上。蛋糕怎么这样了？想死是不是？我看你就是故意的，看不得我们对欣欣好。你在这干嘛？给我滚啊！在又一次遭受顾家人的羞辱后，我决定逃离顾家，可阴差阳错间，一个有着跟我一模一样皮囊的女人代替了我的生活。既然如此，我就将计就计，让这个女人帮我实现复仇计划。哎呦，程一呀，你怎么能这样呢？我可是你公公啊！你是我公公，那我就帮你变公公。哎呦，程一，你个骚货，竟敢勾引你公公！你老公昨晚犯的可是强奸罪，根据法条规定，以暴力胁迫以及其他手段强奸妇女，判处三年以上十年以下有期徒刑。哎，你一个一直养在乡下的野种，竟然懂这一些？是啊，我怎么会被法条？你吓唬谁呢？臭娘们儿，我劝你还老实本分点，愣着干嘛呀？赶紧准备开业仪式！欢迎大家来到故事餐厅的开业仪式。他们都说我是一个陆家养在乡下的私生女，难道还偷偷学了法律？顾家二少出轨贾家千金贾欣欣，二少，那不就是……该死的！你听到了没有？风风就是个孩子，跟你开个玩笑嘛。他怎么不跟你开玩笑？他怎么不踢你椅子啊？结婚一年，从来没见他发过脾气。坐着。你为什么非跟一个孩子较劲呢？那你怎么不好好管好你家孩子呢？给我闭嘴！这下他应该消停了吧？
现在是谁大声谁就有理了是吗？啊！你突然这么大声，真是吓死我了！你怎么了？你别气馁，是你的总会是你的，上天会眷顾正义的人的。陈毅，到底发生什么了？怎么跟变了个人似的？真是粗鲁，生怕别人不知道你是野种。野种。我看你是生怕别人不知道，天天羞辱你儿媳妇吧？啊！这个臭娘们居然敢当众顶撞我！年纪这么大了，你还好意思？你要不要脸？你什么你？你什么你？够了！程毅，一点小事至于吗？怎么跟长辈说话呢？有没有点教养？顾志浩是吧？你天天出轨小三，新闻满天飞，你有没有点教养？你干嘛？你打我！你这时候天天打我，你家暴男啊你！别胡说八道啊！丢人现眼的贱货，保安过来把他拉出去！丢人现眼！你骚扰你儿媳妇，你就不丢人现眼？瞧他这精神状态，谁知道他是不是在胡说八道？程毅，明明是你自己耐不住寂寞，给我一刀吧！程家大门口的监控拍的清清楚楚的，你有种全部调出来给大家看啊！保安，人呢？死哪去了？谁让你碰我的？你知道我是谁吗？我是谁？好倒霉啊！那我怎么什么都想不起来呢？我还身无分文呢，除了顾家，我好像没有地方可以去了。哎，怎么了这？我可能是坚果过敏了。你怎么能吃这个呢？我为什么不能吃这个呢？给我！我不给。啊！我不给，凭什么？给！你对不起啊！你干什么？陈毅，程哥，你什么时候回国的？昨晚。堂哥，刚刚不好意思啊。赶紧去清理吧。你真的要嫁给志浩？我没有选择。陈毅，堂哥，请你自重。陈毅。这打不还手骂不还口的性格，看我怎么收拾你！啊！你弄到我裙子了，对不起妈，我给你擦干净。果然是乡下来的野种，什么都不懂。我这条裙子可是高定，想买都买不到。我给你擦干净不就完了吗？我这条裙子很贵的，你这劣质纸巾可擦不了。那你想怎么样？我要你舔干净。怪不得这么眼熟，原来他就是那个小三。我要你跪下来给我舔干净。贾欣欣，谁教你这么说话的？脑子没事多装点东西，别连点水都没有。乡下死野种。
哎，就你，我们走。根据法律规定。废什么话，走。神了，我现在怎么变得这么生了？春衣，给我等着！我到底是谁？哦，没事吧？啊？你不是春衣，你到底是谁？你到底是谁？不是你们告诉我我是程怡的吗？你真失忆了。快证明我不是程怡啊。程怡可吃不了了。他可真是不动没事。陈英一直很想学开车，但是学了很久，一直也没学会。他这衣服我倒是对你穿啊，我居然不会穿这个。陈英穿高跟鞋如履平地的，看来你真不是他。我真的不是他。你那么高兴干嘛？你知道多少人想做这顾家二少夫人吗？谁爱当谁当去，天天破事一堆，还走哪儿都遇到疯子。我终于解脱了，解脱了，哦，解放了。哎哎哎，你现在不能离开啊。我为什么不能离开啊？你失忆了。啊。你离开顾家能去哪儿呢？你还不如现在顾家先待着，等到陈怡回来了，你也找到自己的身份了，到时候再离开。不行，这顾家我是一刻都待不下去了。那你现在没钱没身份的，你离开顾家，你靠什么生活呢？烦死了！你呢，就先待在顾家，但我跟你保证，这样的生活不会持续太久，好吗？你拿什么保证？金约定。甲方答应乙方扮演温柔善良的程一一角，而乙方则需要尽快查清甲方的身份真相。行，满意了吧？这下我放心多了。从今天开始，我就好好的扮演温柔善良的程一。哎，小心！顾南舟。你是不是顾南舟？你是不是喜欢你弟媳？你不要乱说。我对于陈毅的关心只是对于一个普通家人的关心。普通家人的关心谁信呢？你放心吧，我会帮你保密的。你这个贱蹄子，开业仪式这么重要的场合，你竟然敢跟我这惹事儿，你要气死我吗？记住，你现在是陈毅。温柔善良的陈毅，看来我不惩罚你，你是不把我们顾家放在眼里。你今天把这家里头给我打扫一遍，不打扫干净，你不准睡觉。哼！哟，志浩，这是你们家新找佣人吗？是呢，宝贝，咱们可离他远点，可别弄脏了我给你买的包。这包可值800000呢。你给他买包了？我提醒你啊，这是我们夫妻的共同财产。夫妻就你也配？你说不配就不配啊。你要干嘛？你别忘了，我们可是领了证的，我这是在保护法律给我的合法权益呢。贱人，你把包给我。小三，这是我的东西。啊，疼！贱货，你可等着！我就刚出去那么一会儿，你又闹事了，就因为这包啊？身为妻子，
看到老公给小三买包，我不发脾气，我说得过去吗？啊，这道理是真一套一套的。哎，对了，我昨天去查了你在酒店出事的监控记录，怎么样了？那天刚好坏掉了。别坏掉了，是有人故意要销毁证据吧？看来肯定是有人要搞我。当天酒店的人这么多，你好好找找，说不定能找到人证什么的。我还真想知道你以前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那你得好好努力，自己找出来了。啊哈！陈毅，你放开我，我跟你离婚。好啊，现在就离。之前我对你百般羞辱，你就是不肯离婚，怎么这次一下就答应？我这不是……你的性子也变了很多，难道你不是程毅？难道你不是程毅？志浩，婶婶说给你做的晚宴，我记得喝吗？哥，嗯，你觉不觉得他像是变了一个人？我怀疑他不是程毅。嗨。那医生不都说了吗，弟妹的脑子受到了撞击，性子变了很正常，可能过段时间好了呢。是吗？对，那我感觉还是不太对劲。顾之浩，你烦不烦？你整天闲着闲那的，我怎么会有你这么臭鬼又傻逼的老公啊？你是要离婚吗？行，现在就离，明天就是民政局。哼，你别劝我了，我这么貌美如花的，我还看不上他呢。离，现在就离婚。吵什么吵啊，大半夜不睡觉啊？没用的东西，一点家教都没有。家教？你跟谁俩谈家教呢？一个骚扰自己的儿媳妇，一个纵有自己的儿子养小三，你们跟我谈家教，你们要不要脸？这个顾家我是一天都待不下去了，我现在就走。好饿呀，这个程一怎么一点钱都没有啊？妹子，把家赶出来了，跟哥走吧，保定吃香了喝辣的。走走走。哎，这位先生，这是我的女儿，你要什么上门？没事，我一个人可以搞定那个猥琐男的。我知道，那你能做那是你的事儿，我做那是我的诚意。一会儿吃完了，咱们就回顾家吧，啊。你别忘了，你还得好好扮演陈毅这个角色。我不，那顾家没一个好东西。我这是帮陈毅脱离苦海呢。我陈毅是心甘情愿嫁给顾志浩的，他不想离婚，所以你也不能离。怎么你们俩都是恋爱脑吗？嗯，行吧，我回顾家，我再忍那个男的一段时间。你记住了，别惹事儿。知道了。昨日夜晚，城市集团的总裁及其家人乘坐的航班不幸坠落，机上乘客和机组成员无一幸存。这也太惨了吧。这是你的家人。啊。大哥，哈哈哈哈，你怎么突然就走了？成家就剩我一个人了，大哥，大哥，这不成龙的私生女吗？啊，平时不见他露面，怎么到这儿来了？嗨，还不是为了成家的家产，市值几百亿的公司能不来吗？这么有钱啊！这成龙去世的太离奇了。对呀，怎么一家子都坐上失事的飞机了？我看呀，跟那个私生女有关系。程一，你怎么来了？程家的灵堂不欢迎你这种野种，快滚！滚他！闭嘴吧你！闭嘴吧你！程一，你疯了吗你？我平时不经常回程家，不知道程家打招呼方式原来是撕衣服呀。你还有这个！还有别的打招呼方式吗？叔叔，你可得教教我呀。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回来干什么，抢我家的遗产，你是个私生女，成家的资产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
叔叔，你平时都不看新闻的吗？现在非婚生子女都有继承权了，倒是你啊，才是跟我爸的遗产半点关系都没有。谁告诉你的？史律师，跟他说。程女士说的是，大家听到了吧？是他想抢我爸的财产，这个人就是仗着自己年纪大了，在这儿胡作非为，胡搅蛮缠。我，我们先走啊。烦死了！这怎么婆家娘家没一个人是好东西啊？那我呢？我，哎，说真的，我有一件事要求你，希望你能帮助陈一拿到陈氏集团的经营权。你怎么越有事求我？你到底要求我帮忙多少事儿啊？稍微轻点儿。陈一呢是私生女，她从小就被人欺负，所以我想，如果你能帮她得到经营权的话，她未来的日子可能会好过一点。程毅怎么一天到晚没遇到过好事啊？我想烦他我都烦不起来。等我找到他，我一定让他赔我精神损失费。别看你这个人挺暴躁，心肠挺好。你别给我乱人设啊！这还不是被某些人逼的。行，那我先去开车啊，你在门口等我就行。我这个顾南舟人挺好，怎么脑子看起来不太好？程毅。你叫我什么？你认识一个叫沈梦一的人吗？史律师，不好意思，是我认错人了，程小姐。莫名其妙。爸妈，你们也听说了吧？那个不争气的东西还去大闹灵堂，这是丢尽我们顾家的脸。志浩啊，想跟他离婚，离就离了呗。妈说我们可是大户人家，绝对不能让他影响我们家的形象啊。怎么想赶我走，把那个小三娶回来啊？ They can do us now, she is the lesser of, things are not a brace. They can use to become the operate of trans companies. Like you wash.The company is mine. 你不是不懂英文吗？你不是不懂英文吗 ？English is easier for me. 孟翔，喂，我有事。怎么了？我说的不好吗？给我放开！他们这么做也太过分了吧！我要教训他们。你现在不能跟顾家人起任何的冲突。你要想拿下陈氏集团。你就必须得有顾家人的支持，那否则的话，你叔叔那个陈祥林，他会一直抓着你是私生女这个点，压得你一点机会都没有。那我就要一直忍着这几个人渣吗？这个程一，他还要多赔我一笔精神损失费。哎，你别玩去了。爸妈，嫂嫂，刚才是我冲撞你们。对不起。哎，好了好了，自己知道错就行了。我们呢也不是不讲道理的人，最近事情多，你就待在家里啊，别出去给我们惹事儿就行了啊。来，起来吧。好的。这菜你们不吃吧？那我吃了啊，你别浪费了。现在这消息。眼里没活，就知道吃吃吃，也不知道娶个媳妇儿干嘛的。那你可以去给他找个你们那辈儿的呀，能干活还能陪你们唠嗑，多好。程一，你这失忆，这顾家的规矩忘得一干二净了是吗？让他把顾家规矩记起来。你放心，我会把他调教的乖乖的。楼下的灯坏了，去换一盏。珊珊。这种脏活累活的，你让工人去干就行了。南州，你怎么替这个贱货说话？你是不是有什么非分之想啊？行了，我去干行了吧？啊！小姐，陈一，陈一。程一，
你没事吧？嗯，叫什么？你想帮我？程先生一辈子游手好闲，如果真的让他拿到经营权，程氏集团迟早会被他搞垮。那你作为陈祥林的律师，为什么想要站到我们这边？因为他想选择站在有利的一方。如果他帮了叔叔，他的工作就会不保。石律师，事成之后，你不管要什么。 我都会满足。程小姐果然是干大事的人。哦，对了，程先生后天下午就要召开股东大会，你记得赶过来阻止他。哼，我这个叔叔吧，他挺着急的。这老程总他走了多久啊？就这么着急想上位，得给他点颜色看看。股东大会。 程氏集团让我来给你们点小小的震撼。怎么？我想了一晚上，还是觉得这件事有诈。感觉这时辰呢，不像什么好人，所以你还是别去了啊。不行，不管这是不是程祥林设的圈套，我都得去。你都没搞明白自己到底是谁呢？那你要是去了出什么事儿，你敢信啊？留得青山在，不怕没柴烧。放心吧，有我在。不行。 我躲在家里，我跟我缩头乌龟似的，我太窝囊了。不管这是不是鸿门宴，老娘都得去会会他。小姐，陈怡，什么怡？什么怡？你没事吧？嗯，叫我什么？你在干什么？ 我是来找程小姐，发现门没关就进来，结果看到她从凳子上摔下来。你是陈祥林的律师，你来找陈毅干什么？当然是为了程总的遗产。程小姐，关于程氏集团的经营权，我有话跟你说。石律师，你给我看这个程氏集团股东信息做什么？我是想让您明白。 想要拿到程氏集团经营权，需要股东投票表决，股份占比 50% 您父亲继承的 22% 股份远远不够。你什么意思啊？你是要让我放弃程氏集团的经营权吗？不，我想帮你。哼，跟我斗嫩了。 那他都知道啊，程总出了点事故，可是程氏集团的要发展呐。为了程氏集团的发展，今天我们要在这儿选出新的总裁。这还选啥呀？你是程总的弟弟，我们不选您选谁呀？既然大家都这么说啊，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了啊！慢着，你。 怎么会出现在这儿？是吗？就你们这群货色，还敢绑架老娘？怎么，你怕了？是不是？你怎么来了？各位，我是程总唯一的女儿，如今接管她在程氏集团的所有股份，由我接管公司，合情合法。 合理，都比这个贪得无厌的人来的合适。大家可不要被他带偏了，她是我哥的女儿，可是她是我哥的私生女，那天还跑到我们家大闹灵堂，她脑子有病，我们怎么能让一个脑子有病的人当集团的总裁呢？前几天我也在场，她那个样子真的丢人。是啊，我也听说了，她要是当总裁，我都不敢想。 他会怎么管理？大家听我说啊，前几天真的是个意外。好，我们进入正式的投票，请大家同意我的举手。你看看，看看，我亲爱的侄女，你就好好回你的顾家，做你的二少奶奶吧。我去，你来了，来正好把你顾家的媳妇赶紧带走。那天大闹了我们的灵堂，今儿又跑到董事会来闹。 可是我今天不是来带他走的，那你来干嘛呀？程氏集团有一个占了 33.3% 股份，那个人就是我。
所以选总裁这么重要的日子，我怎么能缺席呢？原来那个神秘人就是您呐！你看我这没有找到您的联系方式，所以我没请您过来。顾少，我知道您也会把票投给我，对吧？叔叔，我能给集团带来顾家的资源，你除了找人暗算谋杀我，你还会做什么？我没有，他诬陷我。什么？他想杀人？我们城市集团可不能找一个杀人犯当总裁。他诬陷我，他诬陷我。顾家大门口的监控拍得清清楚楚，那些杀手也都承认是你的人了。怎么？要不我们去警察局对质啊？我们杀人，我们杀人。所以呢，为了集团的发展，我怎么能选一个杀人犯做总裁呢？我会把我的股份转让给陈怡小姐，再加上她 22% 的股份超过了 50%。 你们有什么意见吗？好，那我宣布，从今天开始，陈氏集团的经营权由陈怡小姐获得。怎么会这样？怎么会这样？好啊，这么重要的事儿你都瞒着我。你生气了？我是因为怕你会……我也能理解，对你来说我就是个陌生人，哪有跟陌生人推心置腹的呀？理解，理解。那我收拾。马悔啊！你谁呀、啊？石律师。石律师，你怎么在这儿？我去找你是被陈祥林发现了，他怕我在股东大会上继续找他麻烦，就找人把我绑了。你没事了？股东大会结束了吗？结束了。现在站在你面前的是城市集团的新总裁。那太好了。看起来还真是个好人哈、啊。这次的事儿多亏你了，说吧，你想要什么？程小姐，哦不，程总，你说笑了，我能继续为城市集团服务已经是我的荣幸。石律师，你说实话，你为什么这么帮我？你之前是不是认识我？程小姐，灵堂那天是我们第一次见面。是吗？嗯。我还有事，我先走了。我总觉得他怪怪的，帮我查一下他吧。沈梦怡，身为你的青梅竹马，我会无条件支持你。既然你装作是什么，那我就不会让你露馅了。饿死我了，忙一天了没来得及吃东西。一个贱蹄子，一天到晚看不见人，让你修的灯你修了吗？让你通的厕所你通了吗？还有脸在这吃燕窝？你知道这燕窝多贵吗？你就配吃这便宜货？便宜你就多吃点儿。有你这样当儿媳妇的，你要死啊你！怎么？没见过亲手喂你吃饭的儿媳妇儿啊？现在你见识到了？儿子，你看你这媳妇儿竟然对我做出这大不孝的事儿！不孝？我怎么不孝了？你的儿子跟你大儿媳妇儿有喂过你吃东西吗？我明明是最孝顺那个，好不好？妈，你看这乡下来多不懂事儿啊！你怎么教也教不会他。你别假惺惺的了。你嫁进顾家这么多年，你孝顺过婆婆吗？你自己心里没点数啊？就知道花顾家的钱。胡说！够了，程毅，我妈教你规矩是为了你好，你别不捎带。这破规矩，爱谁学谁学，老娘不干了！我要回石城上班。想得美！程氏怎么可能让他去上班啊？当然可以的，因为他现在是陈氏集团的总裁啊。真不错呀、啊！
没想到啊，我居然是城市集团的女总裁了，我也是个女强人了。恭喜成就啊！你放心啊，等你的诚意回来，我就把这个位置让给他。哦，你等我一下。程总您好，十点的高管会需要您出席。知道了。怎么样？我表现不错。我跟你说啊，你今天是第一天去公司上班，万事小心，少说少做，知道吗？知道了，你放心吧。走了。好。看来是要给我下马威。知道了你们叫我过来开会，不知道还以为是审判呢。说吧，什么事儿？哎，大家看好啊！我说吧，他就没个总裁的样。那好看把我笑话，给你们几个老头当乐子呢？请注意啊，我才是你们老板。程一啊，你凭借着顾家当上了集团的总裁，可是你别忘了，你是个家庭主妇，你没干过公司啊。以后公司的经营呢，就交给我们几位老人嘛。啊啊，你还是回去当你的家庭主妇去啊。那你说说，你们几个除了年纪大点还能干什么？王总，你管理的公司已经常年亏损了吧？你不怀疑自己的赚钱能力吗？赵总，你没事就倒腾股票，现在公司股票什么情况你不知道啊？还有你苏总，有事没事跑到澳门去溜了一圈，回来就开始变卖家产，你是以为我不知道是吗？承认吧，要不是我爸，你们就是一群废物，还不是得相信流淌着我爸血液的我。来，跟我一起念，支持成毅，支持成毅，支持成毅。嗯，支持成毅的所有决策，支持成毅的所有决策。我让你们跟我一块把这小兔崽子弄下去，你们这都把爸也弄下去了。为成毅马首是瞻，为成毅马首是瞻，为成毅马首是瞻，为成毅马首是瞻。城市集团迎来了史上最年轻的女总裁，她就是程一，她将会是史上最年轻的女总裁。她毕业于中国，让这个贱蹄子当上总裁了。那、啊、好烦、啊，这工作怎么做都做不完呢？做不完都怪你，这不是你，我才不用做这些破事。那你也可以回去家做你的家庭主妇呀，不用在城市上班。来，身体是革命的本钱，先吃饭。嗯。哦。嗯。慢点。啊，对了，我帮你查过时辰了，没什么问题。酒店的监控呢？也没人说什么吗？没有。他这人做事还挺缜密的。你干什么？你干什么？我去，我这是怎么了？不会对顾南州动心了吧？你别说，有的时候你还挺可爱。你拿着这个。程一，你摊上大事儿了！人家陈总财大气粗，给了我500万好处费，我当然要把项目给他了。我说呢，一个小姑娘凭什么拿下这么多大项目，给人贿赂了啊？就凭一条鱼，你凭什么定我罪啊？那当然要找更多的证据，给我搜。根据法律规定，你没有权利搜我。我告诉你啊，我不管你在怀疑什么。但如果你要查陈总，就必须按照相关的法律程序来讲，别以为随便带几个黑道就可以为所欲为啊！对啊，你说我贿赂，去警察去告我，你告我贿赂，我就告你诽谤。我你哎，
你这泼妇，你等着，等着等着。嗯。喂，不行了，我根本搞不定这泼妇，口无遮拦啊这。啊！哎呀，我让你慢点儿，没事吧？嗯。天哪，我的脸怎么那么烫啊？难道我对顾南舟有什么非分之想？嗯，我没事。你在干什么？你是有家室的人，成天在外边跟别的男人勾肩搭背，你要不要脸？你也知道你是有家室的人啊，那还光明正大带着小三到处晃，你要不要脸？我那是去医院接欣欣出院，再说他去医院还不是你害的？你听听你说的，你都不关心你老婆在公司是不是忙到没时间吃饭，还有闲情一直去接小三，软饭吃的可真广。你说谁吃软饭？你一个整天游手好闲的人，你不是软饭男，你是什么？陈毅，你就是嫁给顾家的乡下女，凭什么这么说志浩？就凭我跟他户口本上是夫妻，而你嫉妒你心。哥，你说清楚，你是不是对程毅有意思？哎，他们怎么跟转了性一样？你小心点啊！没事，他们肯定是被我的魅力折服。哎，你怎么了？不舒服啊？还不是因为昨天晚上被某些人搞得没睡。年纪轻轻的，连点夜都熬不了。行吧，你先休息，我先去忙了。叔叔，我来找你算账了。律师函，你这是要搞我呀？是的呀，我亲爱的叔叔，你不是要告我受贿吗？那我就先告你诽谤，让法律看看咱们谁有理。哎，你看，都是一家人，有话好说嘛。这是跟你开个玩笑，这人啊，年龄一大，记性就不好。我差点忘了告诉你了，林氏集团的老板今天找咱们公司谈项目，林氏集团是咱们的重要客户，不能失手。林氏集团，程毅，拜托。我今天真的很累了，你别找事儿了，行吗？求你了。哎呀，宝贝儿，媳妇儿回来了，辛苦了。哎呀，乖媳妇儿，你忙了一天了，妈给你炖了点补品，一会儿你尝尝。这是干什么？妈是心疼你啊，以后这家务活啊就别干了，让你嫂子干。凭什么？我还要照顾峰峰呢。别扯了，平时峰峰都是由保姆照顾着。人家程一呀、啊，可是总裁，这身份尊贵着呢，哪能做家务活啊？去厨房把补品端过来。妈，快去！妈，你在干嘛？哟，你们俩回来了，快去给你媳妇儿捶捶腿。哎呦，看，一点不会做事儿。这是什么情况？哎，不管了，总不能浪费吃的，吃完再说。哎，我不吃啊。挺好吃的，挺快的，张嘴。哎，走，实在不好意思啊，还没救到我。小程总好大的脾气，当年老程总在的时候。怎么可能让我在会议室走那么长时间？这半小时都够我做五百万的了。实在不好意思啊，小程小你可是耍老子。什么意思？你还不服是吧？现在这些小孩真是一代不如一代。从此以后，我们林氏集团绝对不会给你扯这些喝。林老板，我这是在给你准备介绍我们的最新产品呢，所以我才迟到了。别哭。怎么会呢？你有没有在赚五百万的时候
被楼下的大车声打断了思路，有没有在想安静的享用美食的时候，却被旁边的小孩吵得吃不下饭？有没有在忙碌了一天想回家睡觉的时候，却被楼上的小情侣吵到睡不着觉？试一下我们公司的新产品，史上最强无敌消音器。这还是我们公司目前的样品，包装还比较简陋，不过你要相信我们城市集团的技术，包您满意。怎么样，感兴趣吗？怎么样，感兴趣吗？你这个东西听起来挺有市场的。那是当然，我肯定不要唬您的。程总啊，想不到年纪轻轻的工作能力也不差，来给我好好讲解讲解吧。没问题。小刘小黄进来，来给我们林老板展示一下我们最强无敌消音器的功效啊。我们的消音器采用全国最优秀的技术，请来世界最厉害的专业，花费两年时间研究这个产品。我们的消音器采用全国最优秀的技术，请来世界最厉害的专业，花费两年时间研究这个产品。我们的消音器采用全国最优秀的技术。不好了，总裁晕倒了。醒醒，醒醒，快叫救护车。难死了，困死了。小黄小陈，你们怎么在这儿？我不是让你们取消消音器项目吗？好啊你，拿黄了的项目来糊弄我，真找死了。不是梁伟，听我解释。别解释了，程一，你根本就没有把我放在眼里，从此以后我再也不会跟你们城市合作了。切。消息传得真快啊。说吧，要怎么审判我？说吧，要怎么审判我？陈总，我得说说你，你怎么能得罪林总那么大的客户呢？就是，没了这个大客户，你怎么能保证城市集团下一年的盈利？我不可以，难道你们就可以吗？不就是一次小失误吗？你至于吗？你什么态度？我们好歹也是你长辈。你是我长辈，我还是你老板。你要干什么？干什么？几位，我这侄女总裁呢，刚上任，难免失误吗？两位是老人，大气一点。程一呀，听我一句劝，赶紧回家啊！我就知道你没安好心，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就是故意让林总在办公室等我。程小林，你别以为用这种小手段你就能扳倒我，你想得美。你要这么认为，我也没办法。我让你回家去休息，我怕你再见客户的时候在那睡着了。我觉得呢，你叔叔今天说的对，今天状态是不太好，就先回去休息吧，明天再说。你不，我就是要证明给这些耍小心机的人看，只有我这样的人才适合当总裁。小样，跟我斗，嫩了。我建议啊，把他们两家的商场呢合并在一起，这样既能减轻你的负担，还又有利于我们的发展。你别以为我不知道啊，你们顾氏商场年年亏损，你就是想让我们城市去救顾氏的场，冠冕堂皇的说要帮我，真是可笑极了。就算我放着不管，我们城市也一定比顾氏做得更好。谢谢，没关系。叔叔，这公公对儿媳妇这样是不是有点不太好？顾南征，你别以为住在我们家可以管我们家事儿啊！这顾氏豪宅是我爸买的，顾氏集团也是我爸一手创的，我凭什么不能管？是你抢走了顾南征。我跟我叔叔说几句话。顾南征啊，你别在这闹事儿啊！叔叔，这以前的事儿呢，我可以跟你既往不咎，但如果你再往陈毅的饭里面下毒，你就别怪我对你不客气了。你老师怎么又想骚扰我？陈毅，我是来跟你聊工作的。这上班时间你都能睡着啊？看来这城市业务啊，真是让你精疲力尽了。
哎，听说这半个月你搞了好几个项目啊？关你屁事！当然关我事儿了。你是我顾家的媳妇儿，那你遇到困难，我能不帮？我的事儿不需要你帮。哎，要不要听下我的条件啊？这个顾南舟跟顾家有些矛盾，怪不得看起来不是。顾南舟怎么样了？哦，对，我找到你出事那天的酒店监控。这什么都没有啊？目前只修复了这一段，不过从这一段也能看得出来，陈一在走的时候带着纸箱子，价值五十。五十亿！哎，别激动嘛。目前这个视频只有我有，而且这李春香珠宝那么多，她指定什么时候发现了。你说的倒轻巧，那之后发现了怎么办？我从哪给她变五十亿的项链出来啊？这个程一怎么老给我整事儿？我不想当程一了。什么小声的，你别激动。不要闹！你知不知道盗窃是要负法律责任的？那目前来看，只能走一步看一步了。不过你放心，我会尽快找到程一的。而且目前来看，他应该……嗯，这个程一他挺有魄力的。我原本以为他就是个忍气吞声的受气包，在顾家这么多年，也是，这谁忍得了？我就忍不了了。你放心，我会尽快让你脱离这个圈子。我可不能喜欢顾南舟，他可是顾家的人，我可不想后半辈子跟顾家扯上什么关系。你要是再犯花痴，你就……程烨，你干什么呢？你怎么回事啊？这是包打我恩子呢，你们怎么来了？哎呀，程烨，你嫁给我们家已经很久了，你呢，是时候给我们志浩生个儿子了。什么？妈，怎么回事？救救我！你傻呀？你爸说呀，不能再继续给他下毒了，只能靠你把他肚子搞大，顺理成章的把他总裁的位置拿下来。春宵一刻值千金，先走吧啊！你干什么呢？赶紧走！喂，你们搁这搞猫不寻手繁育呢，还指名了了要儿子，怎么你们家有皇位要继承啊？啊，还有你天天怂恿你家儿子在外面花天酒地的，说不定是你们儿子自己不行了，都小三跟了这么久了一点动静都没有啊。谁说我不行？你敢不敢跟我试试？哦，证明了，哎呀，你就是不行。儿子没事吧？你怎么这么恶毒啊？他可是你老公。我恶毒？你儿子天天在外面跟别的女人上床，怎么没想过对我恶毒啊？啊！洗碗完了你可以走了。你刚才可比陈毅有魄力多了。你干什么？刚才可能我还没打够。明天是我的生日，要不咱俩一起过。你不是过生日吗？怎么就只有我俩？哦，我之前一直在国外嘛，所以国内没什么朋友。现在你是我唯一的朋友。你的时辰分量真小哈。啊。嗯，对了。集团是你爸创办的呀，你应该是继承人才对，怎么总裁变成你叔叔了？我爸妈过世的时候呢，我还是个未成年，所以集团就交给我叔叔管理。那你成年之后公司应该还给你才对啊，那怎么还赖着不走了？这是一帮强盗。没办法的，他是不会把集团还给我的。嗯，你别气馁啊，是你的总会是你的，上天会眷顾正义的人。你怎么会说出这句话？你别气馁，是你的总会是你的，上天会眷顾正义的人的。
这句话怎么了？这句话明明是陈一跟我说过的，他怎么会知道？难道当年的人是他？这家店我俩吃一天都吃不饱的。我知道有一家铁锅炖，量特别足，又好吃。喂，你别发呆了，你听我的，准没错，走。走了。这车一看就很好开，今天你是寿星，我当司机。上车。这车提速肯定快。哎，我跟你讲，我平时开很慢，你稍微慢点。男子汉大丈夫，你胆子跟豆腐一样。你放心啦，很稳的，出发啦。哎呦，小心！啊！大哥，你没事吧？这怎么躺着了？我撞到了我的腿，赔钱。大哥，这该赔的我们会赔，但你这明摆着是碰瓷儿。我不管，赔钱。你不赔钱，我找律师告你们。有律师了不起吗？真的是。我也可以找律师，我不仅要找律师，而且还要叫他告你们告的倾家荡产，裤衩都不给你剩一个。还有你的，还有你的。奇怪，为什么这个地方会这么熟悉？您放心，这次我们是全责，定额包您满意。不过，可不可以给我看一下你手机里的照片？开什么玩笑？弄坏了我的手机，你赔得起吗？你赔得起？哪儿吧你！放下！坐！你偷拍我们啊？你是谁？我随便拍着玩的。根据我的经验，用这种手机的就是你们这些偷拍的惯犯。拍着玩？你知不知道偷拍不仅要罚款，还要刑事拘留的？你居然还敢敲诈勒索我们，你要不要脸？我靠，我怎么又开始背法条了？姐，我错了，他们给的太多了。那个人是谁？我不知道，我们只收钱，不过问甲方信息。这一天天的，这日子还有没有个消停了？哎，你就别折腾了，我去这趟。好烦啊！这日子一天天的，什么时候是个头啊？犯罪嫌疑人因为害怕惩罚，在法院翻墙逃跑，至今下落不明。嗯，把他扣起来了。至于他背后的人呢，我猜不是你叔叔就是我叔叔。哦，你没事吧？行，那我先带他回去，有消息我再联系你。怎么了？怎么从事务所出来以后跟你转了性子？顾南舟，我怀疑我是个逃犯。你是不想起来什么？没有，我看见了一份文件，说一个逃犯畏罪逃跑了，我很熟悉，所以我怀疑我就是那个逃犯，而且我还会背法条。那普通人怎么会背法条呢？那只有办过事的人才会背法条嘛。所以，你能不能看自己点好啊？什么人想蹲监狱呢？蹲监狱也比现在的日子过得好吧？天天遇到疯子。你是不是想逃跑了？我只是在理性的分析我的身世，我什么时候我要逃跑了？难道不是吗？啊，那个想离家出走的人是谁？啊，说蹲监狱也比现在好的人又是谁？还有，没什么，我是帮你。你不要对号入座行不行？生活已经很苦了，我只是随便抱怨一下都不行吗？不行。那行，我以后再也不说这种话了。我好好扮演好程英这个角色，你也不是疯子，行了吧？这话该说了。那从现在开始，你就老老实实的待在我身边。
这话跟你说的。那从现在开始，你就老老实实的待在我身边。喂，大晚上干嘛？找你有点事儿。你大晚上跑房间干嘛？你不怕被人误会？大晚上人都睡着了，谁会发现我们家来？宝贝儿，我来了。又走上房间了。能不能注意点你的身份？我来找你是有事要跟你说，就是我想了一下啊，有没有可能我不是逃犯，我是法律从业者，比如说律师啊、法官啊或者检察员什么的。你不要生气嘛，我没有想过要逃走的意思。对嘛，这才是一个正常人的思维，谁会往逃犯的方向想？不过呢，明天咱们再说，你先回去。不行，我太着急了。这种事着急也没用啊。啊，这样吧，明天呢，我们去找时辰，让他看看最近有没有什么法律工作者失踪啊。就这样吧。喂，不是，可是，这办公室也太熟悉了。可能在某个电视剧里面看过，毕竟这律所办公室不都长这样？行了，把人家资料放过去，这律所的资料都是保密的。知道了，施律师，你是不是该解释一下？顾南庄，你去外面等我。可是，郭某，你终于要重回律所了是吗？啊，你要表明身份了！天啊，我想死你了！套近乎，我们很熟吗？你不认识我了吗？我是你的青梅竹马石晨啊，我们从小都穿一条裤子长大的。你的意思是，我们是好朋友？对呀，默默，怎么了？实话告诉你吧，我出车祸失忆了，一醒来我就变成了顾家的儿媳妇程一。怪不得，那这一切都说通了。你的意思是，我们是好朋友？嗯。我叫沈梦一，对，我是一名律师，再不都会背法条。天哪，我这也太牛逼了！顾兰州，我叫沈梦一，我是一名律师，这种感觉也太爽了。默默，那你要重回律所吗？做回沈梦一？你是我唯一的朋友。这个顾兰州就会装可怜。我现在还不能回去。你还要继续在顾家待着？豪门这种地方不是我们普通人能待的。你不要被金钱蒙蔽了双眼。我不是答应人家要帮忙守住城市集团了吗？总不能言而无信吧？放心，顾家成家对我来说都不是事儿。行吧，不管你做什么，我都支持你。嗯，谢谢你。不用谢我，要谢我你就早点找到你的成毅，好帮我脱离苦海。真的是，那个成毅到底跑哪去了？恭喜你手术很成功，现在谁也认不出你来。金老板，我就说我们的项目你肯定感兴趣吧？那我们就等着贴合同喽。说好了啊！哎，你说你一个律师也太有做生意的天赋了。那是，先生，你不能进去，先生。你就是那小兔崽子请来的助理吧？你还没跟我说话的份儿，滚！程毅，你行啊，把我手里的项目都停了，你眼里还有没有我这个长辈？叔叔，我不是故意的，我只是停掉那些不利于集团发展的项目，我没有针对谁呢。你别跟我狡辩。别以为你有点做生意的天赋就敢目中无人无视我这个长辈，告诉你姜还是老的辣。哼，是挺辣的哈。这份文件上的资料和名字挺熟悉的吧？收了这么多钱，项目却黄了，很难交代吧？这您怎么知道的？要想人不知，除非己莫为。哟，真没想到陈氏集团还有你这样的大败类。
那我作为陈氏集团的大股东，应该行使我的罢免权。哎，程一，叔叔错了，咱们好歹是一家人，叔叔这回错了，再也不敢了啊啊！程一，叔叔，我起来！现在跟我打清清牌了，我只是按照规矩办事。保安，把他给我拖出去，永远不准踏进陈氏集团。是，这不，程一，你这个泼妇，我会回来的。你让我调查他贿赂的数额都没出来呢，嗯，你就随便编一个数字骗他呀？我只是提前准备好，他收了人这么多钱，哪记得数啊？那我就动了动这儿，随便就把他给炸出来。呀，小三儿，最近一直躲着我呢吧？我还挺想你的。陈毅，你别太得意，你的好日子总会到头的。嗯。是吗？可我还过着好日子呢，我还能为所欲为呢。嗯，哎，怎么了？程一，欣欣要是个三长两短，我要你命！最近是不是有点太猖狂了？我反正想清楚了，我迟早都会离开这个位置的，我不如就趁现在，我好好享受这有权有势的生活。但是这个假欣欣，怎么看起来好像怀孕了？怎么这个假欣欣好像看起来怀孕了？听见了吧？程一那个贱货怀孕了！哎呦，太好了！我儿子呀，真厉害！不对呀，我怎么记得程一不孕不育啊？你来干什么？以我对程一的了解，他肯定怀不上孩子，你肯定是假冒的。哼，现出原形吧！我做了你爱吃的杨枝甘露，你尝尝。程一对芒果过敏，难道他们怀疑我身份了？拿这个来试探我。娘，你明知道我对芒果过敏，你安的什么心？我怎么知道你对芒果过敏啊？我们同住一个屋檐下，你不可能不知道。你们俩干什么呢？妈，他明知道我对芒果过敏，他想杀我！啊！你这个不成器的东西，都什么时候了，还在这惹事儿？妈，他不是程一，程一他不能生育。原来他以为我怀孕了。哎呀，儿媳妇儿，你没事吧？不是，妈，嫂子是怕我生下顾家的血肉，夫妇就不是顾家的独苗了。妈。他为我做主呀！好呀，你王雅丽，平时你这好吃懒做也就算了，怎么还有这个想法呀？我没有，妈，啥？还敢跟我狡辩？给我滚回房间，关紧闭！你给我等着！哎呀，儿媳妇儿，别生气啊！哎呀，怀孕了要好好休息，才能生出漂亮宝宝啊！快，好好休息。为什么所有人都不相信你是假的？害得我关禁闭，我一定要想办法证明你是假的。喂，我告诉你个秘密。这发布会下午才开始，你怎么现在就来公司了？嗯，这个发布会啊，关系到集团未来五年的发展呢，我可得提前过来准备好。其实吧，如果你继续当这个总裁，也挺好啊！你是不是想把我永远当成你家成衣的免费劳动力？我可不干呢！我没有办法，我还要去给林总送资料，我先走了，发布会见。欢迎大家来到程氏集团的新闻发布会，现在有请程氏集团总裁程一。大家好，我叫程一，今天就是想跟大家宣布一下我们程氏集团接下来要开发的一个大项目，也就是我们要跟林氏集团一起合作的。我有一个秘密要跟大家宣布。你又来干什么？我手中是一份亲子鉴定报告，可以证明这个人他根本就不是程一。我就是程一。心虚了？
我没有。你不是程一。我就是程一。为了向大家光明正大的宣布，这个小妮子她不是我程家的种，我都没有打开过，就是为了让大家亲眼看一看。经鉴定，两个样本是叔侄的可能性为 99.999%。 怎么可能？我跟你是叔侄。我跟你是叔侄。你以为我想吗？我跟你是叔侄。我也不想了，两个叔侄。你以为他啊？我跟他是叔侄。我凭什么是他叔叔？我跟他怎么可能是叔侄？别看你是我侄女，我一样弄死你，你信吗？我是程湘琳的侄女，难道我真的是程怡？或者说我们两个是双胞胎？失散多年了，再不然我们就是两种人格。因为一场车祸，所以说我们灵魂互换了。哦，行了，你就不要再胡思乱想了。你绝对不是程一，至于其他的呢，慢慢跟你调查啊。你他妈爱死你了，我受不了了！念念，你别这样。我要喝酒，不行吗？这一天天的，你大人发怒，我到底是谁？你看我叫你别喝那么多，就真不怕把自己给喝坏？顾南舟，你告诉我我是谁？就是这个女的，她弄我的。你没事吧？没事。大人，我是还钱的。上辈子倒了什么霉啊？这辈子要做律师，我天天遇到没脑子的客户，我气死我了。我恢复记忆了，顾南舟，我就是沈梦怡。你小心点啊。不是啊，亲爱的叔叔，你知不知道根据法律条例，故意殴打他人是要负刑事责任的？那儿的监控拍得清清楚楚的。当年那辆车怎么不把你一块弄死，让你跟你爹妈一块去？那场车祸是你干的？我真想让你死，可那场车祸真就不是我安排的。程一啊，你的仇人可不少啊。那个人是谁？我不说，我就要看着他一步一步把你弄死。那我就先把你送到监狱去，然后再把你的好友一起送进去陪你。不是说要照顾我的吗？怎么自己还先睡着了？像你这样的富家公子，家境这么好，能出什么事儿？哪像我们这种城中村的穷人，吃个馒头就得算算还剩几块钱。你恢复记忆了？是啊。你知道我是多厉害的一个人吗？我从全班倒数第一考到了正数第一，而且我还是我们班第一个拿到律师证的优秀学子，我还是世界格斗冠军的闭门弟子，我厉害吧？就知道你以前肯定是一个很酷的人嘛。还有一件事。什么事？原来我们早就认识了。什么时候？哎，你怎么了？怪不得我当时觉得你那么熟悉，原来你就是我心里一直想的那个他。什么心里的那个他？其实
我真正喜欢的就是当年在湖边救过我的那个姑娘。你喜欢的人不是程一吗？我当时是把他误认为是你。难道谁救了你就要喜欢他吗？那万一救你的人是个男的呢？你是不是要改变你的性取向啊？你们男的怎么都喜欢这样？我当律师的时候有好多男的以各种奇葩的理由办离婚的案子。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们在想什么，就是想欺骗感情。还有啊，我是沈梦一，我不是程一的替代品。你不要以为我跟他长得一样你就随便编个理由说喜欢我。是我之前是对程一有感觉，我当时觉得他挺可怜的，整天被顾家人欺负，被娘家人嫌弃的，所以我就想帮助他。我可能把那种感觉不当真是喜欢。继续说。但其实我真正喜欢的是那个在湖边救我的姑娘，是那个敢勇于回怼坏人，是那个在自己最不擅长的领域还能闪闪发光又爽又飒的什么。靠，小刺儿一套套你还整挺煽情的。什么意思？我喜欢你。我也喜欢你。你之后是不是就要回律师事务所？你真的很没有情趣啊你！不是，那你要是之后要回律师事务所，我们俩还不如不要开始算了。我都想好了，我会继续帮你的。只不过顾景明做了这么多坏事，我作为这么正义的一个律师，我当然要惩恶扬善。那太好了，那之后等陈毅回来了，我让他给你一定的报酬。我不想要钱。可我想要你的美色。早就看顾南州对程一有意思，原来他俩早就狼狈为奸了。难道程一肚子里的孩子是顾南州的？不能让程一和顾南州在一起，否则顾氏集团早晚就要在顾南州抢回去。就是，当年我们好不容易把他们一家子都杀了。是我的错哎，哼，我谈恋爱了！哎呀，灰儿媳，你干什么呢？灰儿媳，你干什么呢？妈，您怎么来了？我跟大师啊求了一剂方子，保你喝了生男孩。饭可以乱吃，但药可不能乱吃。我给的小心点。嗯，妈，可我跟志浩想要女孩啊。喝了这药啊，保胎，你快喝吧。这保胎药如果没怀孕喝了，会不会有问题啊？我还来着大姨妈呢。不行，我不能喝。妈，药太苦了，我喝不下去。妈也是为了你跟孙子好啊。哎呀，问问吧。啊，她也怀孕了，给她喝。来，啊。你给我喝了什么？这可是好东西，喝了能生男孩的。那我可没有福气消受了。哦，疼！你到底给喝了什么？欣欣，你真的怀孕了吗？嗯，我这是造了什么孽呀？我亲自杀了我自己的孙子呀！志浩，我的孩子！你个贱货，居然给他喝堕胎药！堕胎药是我妈给的，我也不知道。我就是想打掉你肚子里跟顾南州的野种。好啊，你居然跟顾南州勾搭到一起了是吧？志浩，你救救我的孩子。安晴，首先我没有怀孕，其次他肚子里的孩子也不是你的种。欣欣，你都怀孕了还不能跟我在一起吗？别缠着我那些鬼鬼，要不是志浩没有生育能力，我才不会找你。今天，今天，顾圈真乱。所以，我没有生育能力，所以你也绿了我。志浩，你不是想要孩子吗？我只是想满足你的愿望。你撒谎！我以后再也不想看见你。啊
阿姨，你不是最喜欢我的吗？你帮帮我！你这个脏东西，你勾三搭四的，你不配我儿子，你也不配。大妈，你这么快就不装了？你之前不是装着对我很好的吗？我都还没享受够，你真是。要不是为了逼你从城市集团下台，我也不会忍你这么久。我现在真是受不了了，我也真的受不了了。我不想在姑爷待下去了，我现在就走。下来。我好想你啊。你们果然有一腿。顾之浩，你又想干什么？你又不爱我，你跟我离婚之后，你可以光明正大去外面摘花惹草呀。我气的不是人。顾南舟，你有什么资格跟我抢女人？你的东西都是我的东西。顾之浩，整个顾家都被你抢走了，你还不满足吗？不满足？我要的不只是你的东西，还有你的命。你不准动我男人啊！滚！我等着。看来以后麻烦的事儿还很多。顾南舟。你振作一点，顾景明抢走了你一家的东西，法律会保护你的，还有我呢。你想的太简单了，这件事儿根本就不可能。我可太小看顾景明，做事毫无破绽，不想救他个法律漏洞都找不出来。请进，什么事儿？怎么回事？啊，我就是想来看一下你的办公室长什么样子。你从哪儿偷的成衣的酱料？看来我的整容手术做的还是挺成功的。你有话快说，有屁快放。我是你现在坐的这个位置真正的主人，成衣。啊，你放心，我不是来跟你要这个位置。成毅，成毅，我的宝贝，你终于回来了！我绝不接受这个婚礼的。妹妹，这个位置我还给你，我不做了，我要过我的小日子去了。我什么都不给你当，你等一下，你等一下。我想见顾南舟，这个你不能抢。哎，你要是不说。我还真认不出你是陈一。你最近过得好吗？挺好的，顾家欺负我那么惨，我用他们的钱整个容，怎么不好呢？看来我还是不太了解你。画了这个脸之后吧，我这个胆子确实是大了不少。人你也见到了，说话你想干什么？你不用担心，我真的没有恶意。没有恶意，你就是过来跟我抢男人。宝贝，我觉得他没有要抢你的男人。你闭嘴。我如果真的要做什么坏事，我就不会帮你调换程祥林送去做亲子鉴定的样本了。那是你干的。嗯。那我跟程家真的没有关系。嗯。你为什么要帮我？因为我有事情要让你帮忙。这个是顾景明和李春香当年杀害顾南舟父母的证据。哥，你终于死了，以后顾家就是我的了。当年发现这些证据的时候，我因为害怕逃跑了，但我现在想明白了，我要揭露顾景明的恶行，因为这样不只是帮南州，也是在帮我自己。哎，我们直接拿这些证据找警察，那根据法律规定，不死刑也得终身监禁。走。顾南舟，顾南舟，办什么？我被绑了。哟，小情侣醒了。顾之浩，你个混蛋，你要做什么？你这是在犯罪，你知不知道？犯罪？你冒充程一那么久，不算犯罪吗？今天现在，我要把你的东西全扔出去。没想到啊，我们运气这么好，顺手还能把程一给抓了。
你说他整什么容？我现在比较喜欢你这张。放开我，恶心的。顾正浩，你干嘛？放开他。哥，你喜欢这个女人是不是？你说，如果当着你的面把她给，你是什么感受？你敢？别碰我。笑。没想到你还挺孝顺的嘛，知道自己爸妈进去了，这么着急进去陪他们呀？你以为你的高考好吗？你的证据早就被我们毁了，而程一这个时候可能已经死了。什么？啊！而且我们还会说程一是被你跟顾南舟杀了，以后你们两个就是杀人犯了。咱们跟他起桥，先走吧啊！靠！没想到之前被公司客户刁难已经很惨了，没想到现在更惨。稍微轻点，别被他们听到了啊！顾南舟，嗯，我们是不是完了？所有的证据都没有了，就连诚意。行了，不要想太多了。我们肯定能撑得过去的啊！晚上呢，我们就去找时辰，看看他有什么办法。嗯，你放心，我会一直陪在你身边，一切都会没事的。都这么晚了，你已经下班了，门怎么没关？我猜到你们会来找我，所以提前让他们下班，在这儿等你们。你知道了？很难不知道。现在新闻头条都是你们，你们打算怎么办？要不我们学程一去国外整个容？唉，可怜的程一就这么死了。程一，他没有死。你怎么知道的？因为我在顾锦明手机上装了窃听软件。猫尾油菜可能有用，没想到。真派上用场了。那程一那贱货，我们直接给他做了。先等等，说不定啊，我们还怕他拿了程氏集团呢，先把他关到地下室去。这俩人到现在还在打程氏集团的主意，真是贪心。所以咱们现在还在等什么呀？不都已经证明是顾锦明在背后操作的吗？直接报警啊。不行，非法窃听不能作为证据，我们得想别的办法。程一，你怎么样？是吧？你来了。是来救你的，快走吧。我先出去，走。你们到我们家干嘛？拦住他们！这次我不会让你们走。还自己送上门来了，正好这账啊，咱们好好算。行。你要跟我算害死我爸妈的账是吧？我今天跟你好好算算。那还不赖你爸呀，挣这么多的钱都不给我们一点儿。如果我没记错的话，在我很小的时候是我爸一直在接近你的。还不够，我要很多钱，我要很多很多钱。你要钱你自己去赚呢，你干嘛抢别人家钱啊？那强盗。谁让你偷妈了？我又不是你老婆，我想好谁哄谁，你凭什么管我啊？顾城，住手！你以为你是我老婆能管得着我？我告诉你，你在我心里什么也不是。你，顾城浩，你有什么事你冲我来，你别这么诚意。好了，吵死了！要不是因为你，我能被关禁闭这么多天吗？那是你不懂法。涉嫌违法软禁他人，判处最高3年以上有期徒刑，你知不知道？你妈怎么那么多嘴？哥，看来这也解决不了什么问题了，把给他们几个东西拿出来。这就是你当时害死我爸妈的东西是吗？你想要干什么？本来呢，我是想给你条生路。可是你们逼得我们啊太紧了，没办法，我只得出此下策。救命啊！救命啊！救命啊！救命！我们这是别墅，邻居住的都很远，就算你喊破喉咙也没人救你。救命啊！杀人了！救命啊！做这么多，
不就是为了要程氏集团吗？我给你，不行。陈毅，这是你爸留给你的遗产，你绝对不能给这些人，知道吗？对啊，程毅，这个人他根本就不懂经营，顾氏集团已经被他搞垮了，如果程氏集团交到他手里，也会是一样的后果。你们已经帮了我这么多了，现在轮到我救你们一次。哎呀，只要你签个字，把顾氏集团的经营权转让给我，那我就放了你们三个。咋这样，不就没那么多事儿了吗？贱货，净给我惹事儿！啊，王爷，嗯，程毅，看在是家人的份上，我也不想再为难你，你就啊，重新把这合同给签了。真命硬啊，毒药毒不死，车祸这飞机事故都没事儿。你什么意思？我爸是你杀的，你很早之前就想杀了我是吗？就是他。好啊，你们这一切都是你们做的，做了这么多坏事，杀了这么多人，怪不得儿子不孕不育。哼，活该。你怎么回事？这还不是得拜您所赐啊！要不是您让我大扫除，我怎么会发现装有毒药的瓶子呀、啊？所以我就把装毒药的瓶子换成了可乐。什么？这么多警察，我回去坐牢。别怕别怕，警察来了，他没有证据不会抓咱们的，是吗？嗯。没想到顾氏集团的总裁心这么狠。又杀人又抢人公司，他们就是欺负老实人，这下他们会得到应有的惩罚了。天哪，好累啊！在你们发现我们之前，我就已经安好了监控。现在是全国直播，不管是你们杀人的事儿，还是抢公司的事儿，或者说是绑架我们的事儿，全国人民都知道了。你们就等着接受法律的制裁吧。完了完了！梦一，得亏你想得出这个办法，不然我们都不知道怎么找到他们的犯罪证据。那是，你不看看我是谁？那我去协助他们办案了。嗯，你好好照顾萌萌。哎，快去吧。嗯。我说程毅，你胆子可真小啊！现在坏人都被我们赶跑了，你就好好的当你的程氏女总裁吧。梦一，你能留在我身边帮我吗？我给你股份，我让你当副总裁。副总裁就不用了。不过我听说程氏集团还有一个法务顾问的。没问题，从今天开始你就是我们程氏集团的法律顾问。那我们青梅律师事务所其他的人一起安排进来。现在开始所有人跟着我一起吃香的喝辣的喽。近半年来，程氏集团在新总裁程毅的带领下，营业额翻了三倍，已经成为了行业内的龙头企业。同时，顾氏集团在顾南舟的带领下，解决了近十年来的财务危机。你可真是深藏功与名啊，营业额翻三倍的事儿你有不少功劳吧。还不是人家总裁对咱好，又是给高薪又是给股份的，那咱也得好好干不是？而且不根究底吧，还是因为我牛逼，咱能法律和商业一手抓，是不是？对对对，在您的帮助之下，嗯，我们顾氏集团是越来越好了。哎呀，痛的了。你个弱鸡。哎，你说你现在呢，事业都已经那么成功了，就没有考虑点个人的事情。嗯，你是说进修班是吧？我其实有考虑过的。嗯，我们律师事务所最近是了。怎么？你愿意嫁给我？
我被求婚了，我被求婚了。所以你愿不愿意啊？我愿意。我愿意。